距离过年剩下2个星期，淡水清水岩主师庙举办送春联以及关怀弱势的活动，除了邀请了多位书法老师现场挥毫，也发放慰问金给淡水区内600多个弱势家庭，希望让他们也能够过好年。农历年节将近，不少人都会开始准备举办写春联活动，因此在淡水的清水岩祖师庙也不例外。日前上午，清水祖师庙人声鼎沸，相当热闹，庙方请来书法老师到庙里面来挥毫，要来赠送春联给前来参拜的信众，而庙里头挤满了来排队索取春联的民众，相当热闹。另外一头更有祖师庙发放慰问金，要给淡水还有北海岸的低收入户，庙方表示希望弘扬祖师爷的济世救人精神。淡水祖师庙是咱淡水宗教信仰中心，这个香火鼎盛哈，香香客香客先生代表足多，大家拢足有爱心，所以咱祖师庙嘛是秉持这个爱心的活动哈，每年都有举办这个春节发放慰问金加送春联的这个活动，拢非常的成功。咱对这个咱庄内哈每一个低收入户，但每年都有发一个红包，跟这个祝福他们新年快乐安尼哈。庙方表示，这一次除了找来书法老师发放春联之外，更针对区内的低收入户还有中低收入户进行发红包的活动，而每一户最高可以领2000元的红包。对于庙方在年前举办这样子的活动，不少民众都觉得相当有喜气。赠送春联活动嘛，非常的感谢足侪老师来参与哈，办了嘛，非常的成功，嘛足侪先生代表甲乡亲非常的喜爱，拢来拜日，来这个写领春联安尼吼，这活动，同时嘛有吃汤圆的活动，足成功安尼啦吼，这就是讲关怀地方，感谢咱所有的先生代表甲乡亲，安尼对祖师庙安尼这个虔诚啦吼，我相信讲咱洪来老祖吼，众先生一定会保庇大家吼，过一个好年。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到处挂满了春联，让祖师庙里面充满了浓厚的年节气氛。而另外在现场还可以看到庙方所准备的汤圆，要免费给大家使用。庙方表示，庙里头的钱都是由信众所捐助而来。而距离农历春节剩下最后2周，借由这样的关怀弱势活动，祖师庙也希望可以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，来唤起更多的爱心，让社会更温暖。记者许多人淡水采访报道。